呀，哎，小鱼，要不出去了？看问题该写啥的？呀，啊写吧，应该晒新鲜了。啊，写，我锅上中。我穿纱布裤子。穿呢？奶奶，哎，咱穿咱教教呗。你想学了？嘿嘿，那往后我穿你看看吧。你也教教我不会。你不用学这，知道吧？把全题学好就管了，恁俩。呀，啊？这小鱼你都不知道写的啊？俺知道写的，会不知道啊？他会知道写的呀，一起来都往地里跑。你地里有东西，你不往地里跑啊？有东西，那吃了饭再去就完了。呀，你起来你得看看么？咱们地里东西修完了，都不往地里跑了。重点得跟个宝贝样，天天往地里跑。呀，你干一行爱一行，你种地了，你不往地里跑就完了。你大力跑啊？你不大力跑，你看啥？哎，你说对。对吧？对。呀，啊。你说对。啊。既然种了，就得管理好；不种了，就不种了。对。呀。啊。我建议你帮我看看着回家。啊，那是。咱们得看后边，因为咱们冷嘛比较。我穿得厚，一冷我就穿上衣服。那孙还挺关心你呢，你看。呀，那是哦。奶奶。哎。你也省一点。那说吧，不关心你啊。还关心。对呀。呀。啊。你看咱小叶里有好多了，已经都是雨天。小心点嘞。爷爷。哎。你知道我这下雨不？为啥？都没人，没有着急了。对，你说的不错。这个雨下的好的嘞，正在浇地了。下的正是时候啊。就。秋里修完了，今晚下雨多美的。你看了吗？连一天了。那干。要不然就洗多了。这一回下头了。透了。好多了。这比浇的匀。那比浇的好多了。浇的那洼地都好存水是吧？你浇的当天不能上，这前2天都能上。你明天该做河川了。那明天早起。一个星期做3回。是啊。呀，起多了。我说他咋不吭声嘞？把他抱屋里去吧，快感冒了。来，什么？起多了啊？哎呦，来，抱抱，来抱抱。爷爷。哎。我要困了。你先困了，你睡一会跟着我。爷爷回屋里睡觉去了。哎呀，睡觉去嘞。妈来了呀！呀，你来了。今天下雨了，那我没事溜一点鱼头地来整。哎呀，你进去关门，离他这。哎，那不中。这个张咱爷俩得清凉。对呀，关。这路上咱走吧行。哎呀，就是滑，我不敢走都。走你啊。下雨了。弄啥来成？算账了。干老爷对这个鱼头地来整，老奶奶。下的雨没事，搁家。管。对他吧，你这样就管呗。那不成，老爷，这个账咱爷俩得捋清楚。等2天鱼头一挖，咱爷俩又没空了。我过来就是对账，看看你有啥留下来了不？你看老爷，这个总呢？这个钱对吧？哎，对。人工。对。这个还有浇地了，第1回浇地这是。分沟的这个钱也对是吧？都咱爷俩面对面对了。这个种子嘞，咱都是依法对了。
还有这浇地，这个电费稍微贵点。这几回浇地是一共1875。那对呀。这个租金咱爷俩都不用算了。那是。是吧？你看有啥留下来了不？我就害怕回来一忙没空算了。没啥了吧？对，还有一回，还有一个参加的了。参加的。找了4个人参加的了。这个不，这个工程比较贵点。他这个因为啥？他专业的。那得找专业的。这个牙的，他长多强，底下留多强，这都一定是。那是。他这个是1天是110。1天110。对。1天110。几个人？他4个人。4个人。2天半。2天半。有一个干2天的，他那天有事打电话他没来。他4个人，有1个人是干了2天的。干2天的。他仨都是2天半。都是2天半。一人2天。好。一共钱数是1045，你算的对不？贵，1045是不？你算的对不？是9个半工。1045。你看我给他一个钱对不？我给他一个查了。这个是不用害怕的，老爷。还有别的不？老爷，你想想。别的没有了。我这边是没啥。那没有了。只要这个给他一个钱，你算的对的，刚我给他一个工钱，这个9个半工，对过那个钱的吧。你这边我不害怕，你知道不？我就害怕我这边出错。这个账没问题吧，老爷？你看。没问题。那就这样吧。就这样呗。你算的对啊。咋不对啊？减45啊，是55啊。咋减45、55啊？你能哪玩啊？你不是说去那半个工啊？那半个工你干嘛？4个人，2天半，1天1个人110啊。有一个差一天的，干2天的。他不是1045是多少？你给我上上。那要是45的话，该1065了。哎呀，你看这事儿。那45是多少？这个90。是。是。你这个算得完了，他就是10个工，10个工的话，去一个半个工的，就是9个半工。9个半工，1个工110，9个半工多少钱？他不是1045是多少钱？你给我算算。你再给我算一遍。你好好算算吧。我算的是那些，你说我算错了，你再给我算一遍。 9个半工，你按10个工说不中啊？10个工1100啊。1100。1100跑55多少钱？你算算呢？我算没了，1045，你说不对啊？对，那对。对。对不？哎呀，你把我吓一跳呢！你说去，哎呀，钱都给人家没了，一下子给算没来说，我算不对了。对。哎呀，那就这样吧。这个鱼头也快挖了，老爷。咱是走线下还是走线上回来？回来一下呗，问问你老爷呗。跟着哥。我怎么问了你了，老爷？不是，问你爷爷跟恁哥看他对象没？他如果对象没，那时候商量，咱就走网上呗。他如果没对象呢，咱就走线下呗。反正这个咱底下也有销路。你有销路是不？昨天来2、3个人给打电话了，问咱那鱼头挖了不？俺还垃圾了，我说没有嘞。那管就你看咱这是线上线下都不愁了。那不愁，再多也能卖鱼了。管哎呀，他头一天就给打电话了，他说你那鱼头挖了不？挖了俺去拉鱼。我说俺没有嘞。这个先别应他了。那你就是不敢应他，我跟你说俺没挖嘞，这个留着说个风凉话。先俺爷爷跟俺二哥商量，看他那个有空吗？对，他有空吗？咱就走网上卖了。对，是吧？到时候他说真没空的话，咱再叫人家拉走。管。
你看那个吧，乡下这个吧好进去，咱缺了以后挖下来以后，人家这大车直接给你装走了。是。这山药你看马上也要丰收。啊，快了，这都挨着了。啊。因为芋头你看也双阳前后的是出肉芋头咱们看得挖山药芋头。这个销路你不用愁，县阳县咱都能卖。现在这个晴天了，咱地里看看去。哇，要是如果是差不多的话，咱能开早日开挖。哎，晴天了，咱过去看，你赶快挖，我都等不及了，老爷。我管挖嘞，管。咱挖山药还是用原来的队伍来呀？这个你不用操心，咱有原来的队伍。一个电话就过来了。好嘞。呀，你也咋子了？对了，你又播到哪儿了？你不是播上了？我播的上中啊，你播的上班。呀。哎。不播开是吧？你上中不播开啊？把这个疙瘩里的背开上面就对了。哎呀。跳起来。那跳起来吧，这不是说上了，说上播了光头就跳起了。哎呀，我以为播开了。光背心拜就完了。我播的哪回的你没看见啊？哪看了？我没看。呀。我别的没啥事，我都回去了，老爷。玩会儿呗。不玩了，回家来。放着呀，你玩会儿呗。回家。给这个账捋明白了都中了。啊，那明白，那没事。你别急了，老爷，别急了。走。我走了，老奶奶。啊，回去你给我吧。慢点哈。好嘞。啊。